尽在运通。财富指挥官，财富涨停板，而且呢，520就要到了，我们赖总统即将上任哦。我现在先讲一件事啊，我没有政治立场，但是各位注意，今年从3月21号、3月18号前后啊，我特别跟各位提到说，请你注意啊，在这个所谓3月18号的前后呢，那么辉达的 GTC， 也就是美国大会已经结束的状况之下呢，后面甚至呢已经开始跟你提到机器人概念股了。后面呢许多啊有关这种所谓的辉达概念股，有关所谓的辉达概念股啊，就要一只一只去看，不会这样咻全部飙起来。而后面的重点呢，我说请各位一定要特别留意，接下来新政府要上任，接下来新总统要上任，所以你一定要注意到520概念股，甚至这一句话还有这些相关的股票啊，我几乎等于是第一个跟各位所提起的，我几乎是全市场上面唯一甚至第一个跟各位提起的。你想要从51块钱做到84块钱的雷虎，你想要从这个所谓41块钱做到68块钱的一个所谓大雅，通通要来找我。现在的重点在哪里？现在重点是还有没有继续延续的一个情况啊？而且呢520就要到了，在这个过程当中呢，又冒出一件事情，把焦点呢又开始往外面来做一个转移，就是所谓的那么发生了一次重要的一个地震，那么地震之后把营建股也给拉起来，使得重建商机也变成总统。如果520的时候你是总统，我相信这些你应该都讲得到啊。那我现在要问大家一件事情呢，来，520快到了，今天静泽上来，今天老师上来，又要给各位更新的更大的一个强力的对股市本身的一个帮助的时候，我今天来，我反而要跟各位说啊，各位注意啊，其实这几年甚至一直到2027年，你觉得我最看好的是什么股票吗？我老实跟各位说一件事啊，可能你不会很喜欢的、啊、人家说他最看好台积电的、啊、我老实跟你说一件事，我最看好的是华积电带来的商机啊。有人说华城那么都快比台积电更贵了，就叫华积电。我认为这个部分来讲，你千万不要小看电力概念股啊。那么虽然接下来可能大家可能只认识华城，大家可能只认识市电，我等一下会跟各位说啊，尤其是亚力，亚力老师跟你讲，这个跟重电的关系、喔、真的没那么大。有人说啊，跟东元，东元还讲到东元去，跟等一下我会告诉你，东元它真的占重电只有占那个小小一趴趴而已啊。我认为啊，先告诉各位一件事，先不要管叫做重电，因为大家重电已经讲习惯，电力概念股啊，哎、欸，你是不知道、啊，跳一次电，下一次选举要少多少票，跳一次电积多少民怨啊。所以，亲爱的投资朋友啊，接下来你要跟我一起好好掌握住电力的政策，因为电力的政策反而是我们最能够控制，甚至假如 AI 在这个地方可能会变成一个所谓盘整过程当中呢，那么源源不断里面最重要的一个基石啊，各位知道吗？这电力概念股里面，从最早期的这个叫做发电系统，发电系统之后呢，到这个最下面所谓的这里面最重要的第一条馈线电缆呢，就叫做所谓的重电的、啊。那重电之后呢，超高压电叫345千瓦，那么高压电叫161千瓦，接下来还有61啊，接下来还有到你家的11啊、25啊等等这些啊，各位知道吗？这才是真正的一个电力配线图。你所看到的重电呢，就是这条线而已啊，就是这条线而已啊，在发电系统，也是输供电系统的这个地方啊。所以我跟各位讲说，各位注意一下下，你有没有想过从这里啊，要走到这里啊，哎、欸，要走到2027年，你知道吗？所以呢，你看到没有？我们现在是全市场上独家的唯一的团队，把所有台电相关的电力政策早就帮各位挖出来了啦。所以各位看到没有？包含重电呢？哦，原来你看到没有？中兴电占37%，所以第一年涨中兴电啊，第二年呢？哎，
华晨出来了，或者市电也跑出来了。那么最近干嘛？最近大同跑出来。你说这个东元跟亚力真的跟这个重电有关系吗？我觉得亚力是一场误会啦。亚力涨的原因跟这个所谓的台积电的不断电可能比较有关系啊。东元从头到尾就是个误会了啦，对不对？东元有像那个什么重电的股票吗？没有嘛，他只是帮忙一下下而已的。所以各位看到没有，前一段时间包含345瓦的高压电，大亚、什么大东啊、华电和机会跟各位讲过啦。那么甚至呢161千瓦的高压电都在哪个地方？欸，这只有我们节目才会有啊。注意哦，其实这些呢不断不断的都在一个发包本身的一个过程当中，尤其是最近来讲的话，我真的被台电总经理吓到，我相信你们也被他吓到。你说老师，为什么这些电线都要换呢？我现在把原理说给你听啊。哎，风力发电有风的时候咻撑了很多电，没风的时候呢就没电了。所以你那个电线电缆跟过去火力发电是不一样的。那电线电缆本身来讲的话，多粗可以传送多少电，那是固定的，这是有个用欧姆的方法来做计算的。我今天不是来跟你上电力学或物理学啊，所以你也知道多粗的线可以，高压电一定比较粗嘛。所以各位可以发现一件事，那么以前我们是固定的用火力跟核能发电，那高压线、高压电它大概承受的就是这么大的一个情况，345千瓦就这么大了。那这个时候不是它一下子345，一下子161，一下子可能745啊。太阳有的时候大的时候，哇，来一堆电；太阳如果没有的时候，电都不见了。所以我们要除电，所以我们要非常大的一个电线电了。所以为什么会常常跳电？跳电不是因为没电呢、欸？跳电有的时候是因为电太多啊，电超太多的时候、啊，你家里的电如果跑太多的时候，是不是我是不是各位所看到保险丝会跳起来 ？OK， 哦，我讲到快变成演讲了，现在是上节目，所以只能讲重点，所以各位注意一下下，今天1519的华晨涨上来，什么原因？不是没有的啦，今天台电有标案呢、欸，你说老师我怎么不知道？你们全市场只有黄敬哲老师的团队在研究这个。全市场只有黄敬哲老师的团队在告诉你说，哇，原来有这么多的案子，那么正在持续的往下做标案。那么这次看到161电力变压器跟并联电抗器啊，那么是由大同跟华晨两个标的，知道吗？所以你说老师啊，可是今天市电也涨了不少，没关系，我这个族群通通涨上来很好，但是基本面你一定要知道，基本面你一定要知道。所以我反而认为说啊，如果华晨涨得比大同多啊，大同是委屈的，今天就直接公开说啊，直接大同这样就是委屈了、啊。大同虽然股本是华晨的9倍，但是华晨的一个股价呢，已经是大同的10几倍了，所以大同是委屈了。那你说老师哇这么好，对，今天我们母亲节就这么好，来各位注意一下下，那还有这一档股票咧，各位知道吗？这差不多25瓦已经到哪里？到你们家？戏院门口那个变电箱了、啊，到你们社区啊，大陆叫做小区的变电箱了、啊。那么这一家标的最多了，这一家标的最多，难怪我这家我好久没去看它了，难怪会涨啊。所以我这么跟各位讲说，各位注意一下下，每一档股票会涨上来的原因一定都很清楚啊。请你注意哦，台电现在已经连社区的啊、哦，有一些社区看起来比较旧。他已经做到这边来了，所以你看到有没有？桃园常常说跳电多少？400户、500户的那个就是以25瓦的为主啊，25千瓦为主啊。那么也欢迎所有朋友，现在台电是跳到哪里就修到哪里。那呢，台电总经理说，从大条的重电到最小条的25瓦都会跳。啊，我都不好意思，我相信反对党或者说我们想质疑的人说，那你这几年在做什么事啊？但是他也另外告诉你一件事，这几年他要把所有的这些电线，很可能连你家旁边的电线全部换掉，那是非常大的商机，你知道没有？我们台积电之所以有商机，是因为辉达给的、啊；我们台积电下游之所以有商，比方说鸿海之有商机，是因为是美国给的、啊。那一样的道理啊，这些公司有商机，台电给可不可以？有奶瓶便是娘啊，你不要忘记了。所以请各位留意哦。说不定你要看这个美国股票，或看台积电、看鸿海，还要看美国的脸色，还要看辉达脸色，这些不用哦，这些政府预算早就编好了、啊。所以有些个股呢，不用看人脸色的，可以自己赚的。今天早上的时候，我们经理问我说：“老师，大家都有母亲节的专案哦。”啊，其实我告诉各位一件事啊，投顾业的母亲节专案一个比一个还假，
对不对？我们说真的一件事，就是你来了啊，送你晦气了。反正大概就是这个，送你晦气啊，送你什么？我们直接公开一点，各位注意一下下来，来，请看这一档股票。我每一年母亲节的时候都送这一档股票，但是这三年没有，为什么？因为疫情。这档股票现在转去做什么？转去做快筛的，所以没有办法在这几年的时候有所表现。但是你看有没有，在过去几年当中，你把这些图表叫出来，每一年啊都是在五月份达到行情的最高点。那么甚至呢，四年以前呢，它涨了多少？涨了180块。那么我在股市很久了，那么五年以前涨90块，每一年都涨五月，为什么？因为母亲节这档股票，大家在过去的那段时间里面，在疫情之前都送这个给母亲了，知道吗？同样的，各位看一下来，不是化妆品了。今天我觉得那个某家证券乱写，来，今天来给大家一个，我觉得今天来让大家开心一点，因为母亲节快到了，我也很怀念我的妈妈，我相信你也应该蛮怀念你妈妈的。我们两件事把它做好，好不好？第一件事情来。看看我们总统要讲什么，我相信基本上这些事情他一定会完成。所以你想要做这档所谓台电长线上的一个标股的时候，你来找我，我想我会好好的跟各位说。第二个部分来说的话，注意哦，像刚才的股票跟这一档股票，每年四月到五月母亲节都在办活动啊，股价都大涨。我今天直接跟你讲，你少赖，你来问我们全面分享，好不好？我想这个部分你可以看得出来，哎，似乎最近看起来真的不一样了哦。哦，所以看到没有，每一年都在四月跟五月，那六月份的时候见高点，一样的道理哦。每年四月到五月他办活动嘛，所以基本上股价都是大涨啊，对不对？简单讲，很像周年庆的啊，收购周年庆你总知道吧？但是像这个是母亲节会办活动的，那所以这样的个股能不能赚钱？不适合在电视上讲啦，啊，但是基本上来讲的话，可以让你母亲节过得快乐一点的，啊。我的建议是这样子的。用这个母亲节的股票呢，来帮你付应该在投顾业的费用啊，然后呢，好好的跟我们来做这个所谓的电力概念股，还有等一下跟你介绍的电子股了，矽光子，矽光子也是我最擅长的股票哎，不要忘记了呢，好不好？我想今天这样是很轻松的一个感觉了啦，因为股票市场最近真的有点闷，一下子涨，一下子跌。然后大家紧张兮兮的，我真的觉得这个冲的有点，冲的真的是有点离谱啦，啊，冲的是有点离谱啦，哪有开涨停板这样冲下来？哎，这不是普通的股票哎，这散装航运大股票哎。但是我觉得景气还在往上走的时候，过两天它要回去。好，早上我们有卖掉一半，这是真的，不得已卖掉一半啊！我天哪，开玩笑，你冲成这个样子，哎，股票市场不要这样子弄好吗？我就直接这样跟各位讲，好了，股票，那你过两天它要上来。那你这样一口气给他把筹码弄得有点难看，哦，我想我这么跟各位讲，但是呢，像这样的个股就不会有人这样子冲啊，我就直接告诉你，因为他本身有台电的标案，因为他现在拿的钱不是我们的钱，他跟台电拿钱了，台电呢，哦，台电当然将来就是跟政府还是我们的钱，欢迎各位想尽办法赶快跟上来，这次的520总统概念股电力可能是最重要的，请你想办法跟上，少赖，有母亲节标股，全市场只有这个节目有这样子指挥官有在帮你的啦，欢迎你想尽办法利用母亲节标股的跟上我们的列车，那么这个标股很迷人，也欢迎各位能够了解，欢迎各位跟上我们涨停涨停再涨停，休息一下。解最新台股走势，股市名师现阶段手中的标股，您想知道的一切都在股动乾坤。茫茫股海资讯爆炸，您该如何掌握获利契机？韵达投顾黄老师28年股市经验，了解股市涨跌道理，独创 SI 九大要领洗盘片线，基本面、技术面、筹码面面面俱到，丰富的经验实力是您最大的投资依靠。您的资金需要最大的呵护，才能掌握股市暴富的机会。黄老师唯一投资致富专线02-2781-0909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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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2781-0909。韵达投顾真心照顾。
HSI 九大要领，击破指标盲点，汰弱换强，让您改变散户的命运。运达投顾02-2781-0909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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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2781-0909。运达投顾真心照顾。还记得演练抗震保命三步骤吗？我记得哦，趴下、掩护、稳住。当发现建筑结构毁损且评估不可久留时，这时要带着避难包前往避难场所紧急避难。说到避难，全民防灾一点通或消防防灾一点通 App 可以查询最近的避难收容处所及导引。发生灾害一定要冷静，更要记得以上紧急避难方式哦。那么最近的股票，我们必须要这么说，盘中有的时候真的是所谓当冲，会影响到这里面的一个判断。但是呢，只有一件事情啊，你可以能够抵抗盘中的当冲啊，就是你买的价格是在第一手讯息。你在第一手讯息的话，不管它怎么冲怎么冲，第一个价格要碰到这里，机会不大。第二个，如果你到这个时候才进来的时候呢，哇，你就会稍微有点吃力了，知道没有？但是如果你很早的时候，例如说在29块就进场的话，你怎么冲跟我没有影响，甚至呢，我们还可以高出之后等待低进，这是股票市场里面现在你必须要掌握的要诀。第一件事情，你必须要在第一手的时候先抓到，抓到之后让它冲。我真的不好意思讲，越冲你越有好的价格，能够做第二次跟第三次的一个情况，包含矽光子也是一模一样的一个情形啊。所以各位有没有发觉一件事啊？现在请你记得哦，那么股票市场里面这档股票你一定要想办法做到第一手。短线上散户全部的人都知道，哇，那天真的也是小弟可能也有贡献到这样的一个不好的情况。也就是说，哇，全市场都知道说跟着台积电去买高雄啊。我开玩笑，结果呢这档股票根本没有，哇，一看晚上的节目通通都在喊这句话的时候，连我的高雄概念股，嘿，隔天也得卖一下。所以基本上来讲的话，各位看到没有啊？就全部通通都往这个地方拉回来。那你也要看看，真的、啊、不骗你，那晚上什么啊？就那三台嘛，你也大概知道，东啊、山啊，还有飞啊，三台嘛，东差、差生、差力、差反这三台，哇，全部都讲这个的时候，股票市场都是这样啊。哦，什么没有万海不能扬名四海，海运股就当跌下来了。同样的，没有去买高雄概念股的话，这个是短线，基本上来讲，这个都是一种所谓共识所产生的影响，这样嘛，散户最后知道。所以做股票，我绝对不会带你去买那个散户最后知道的啦。你不要看了节目就说，老师啊，我远雄啊，又买在这个什么，远雄买在这个90块的一个高点，那现在应该怎么办？你干嘛呢？我昨天不是跟你说，现在呢，因为在盘整，或者说指数缓缓升高的情况之下，资金又这样动来动去的，你真的是要想办法连到我们，真的没有坏处哎、欸！我也是最早跟你讲，矽制裁你不要玩的，啊，不要再多说了好不好？各位啊，在矽制裁请你不要玩的当下，各位还记不记得啊？啊，从这里开始看好了哈、啊，应该是3035的智源啊。你看，在矽制裁从你不要玩的当下，我是全台湾第一个跟你讲什么叫做矽光子的嘞。啊，不能说全台湾，我是跟你讲，我是第一个啦，但是全世界最厉害的叫做这个刘德英啊，对不对？魏哲家刘德英啊，啊，刘德英他40年前就写出来说，你台积电做到2奈米，做到3奈米的时候，你做不下去了，你必须要做什么？要做 CoWoS， 要做封装啊。啊，做 CoWoS 的时候，你应该怎么办？最好把这个铜线通通换成矽光子，用光通讯的方式，那么里面这个晶片，它讯号才会更为正确，而且传输的速度才会快，还能够更省电。所以，通常一个电子股最重要是传输快，能够帮你计算，然后省电，这些事情是最重要的。所以 G200 现在就有这个特色。当时各位看到没有？当时的光盛只有多少钱？只有74块钱呢、欸。这是过年，也就是龙年第一天呐、啊。龙年第二天跟你讲说，请你注意，78块钱的上权也是很重要啊。结果上权各位看到没有？从78块钱一口气飙到140块钱上来啊，超过6只停板了、啊。
我资料都没有留下来了，但是各位看到没有，在这个地方的时候再重新请你再上车，重新上车，这次理由又不一样，所以你要密切去注意矽光子的发展，你要密切去注意矽光子的发展，这都是第二次了，你要密切去注意矽光子的发展。第一次在这里看到没有啊，76块钱啊，102块。所以我说你要做矽光子，你来找我是最正确的，因为我不是那个每天哦跟你换一种股票，每天跟你换一种股票其实没有意义啊。哦，那什么都懂嘞，开玩笑，矽光子也懂，散热也懂，什么通通都懂，而且呢，叫出来的股票你都不敢叫它的名字啊，吓都吓死你啊！所有叫出来的股票都是那个券资比排行榜前几名的，我都不好意思讲，你这些股票拿来是干嘛？谁帮你买的、啊？我不好意思啊，不要点名，不要点名，那个太恐怖了、啊。你就看那个 EPS 几乎没有，然后突然之间冒出一档股票，然后就哇，哦，这个水冷，那个散热，吓都把你吓死哦！那种股票的，我连坑都不敢坑一声啊。有些老师敢叫这个股票的，问问看前面为什么我能够在这个地方做了快30年，前面像这种30年分析是剩不到5个啊，前面20几个人怎么不见了啊？注意哦，我们一切以台积电为准，所以你什么事情都不用担心。台积电这次跟你说，好、哦，你要说我做矽光子，但是矽光子要2027年才能够做。我想要听到这个我就凉一半了哈、啊。你矽光子2027年才能做的时候，那我怎么办？哈哈，哎，还不没关系，我先做一个什么可装塞，这叫插拔式，简单讲叫可装卸式啊。你要 CoWoS 我给你 CoWoS， 你要给我做矽光子的 CoWoS， 我再帮你接一片在外面。哦，他机会来了。我再帮你借片在外面，哦，他机会来了，所以各位看到没有，股价就上来了，啊，所以你要每一档股票，你要能够确切直接知道它的原因。这一次最困难的地方在于什么？我觉得股票市场现在有两件事情啊，那么都对各位来讲是有一定的困难度啊。这两件困难度呢，就像什么？就像所罗门，哎，你看到这张图跟我看到这张图完全没有不一样的 啊。你看到这张图说啊，所罗门会绑鞋带。我看到这张图说，所罗门的眼睛可以穿过鞋带的孔啊。所以呢，你看到没有？为什么我会说所罗门要赶快买？为什么我说所罗门要赶快买？所以每一个人看到这件事情，尤其是你专业不专业，那个地方看的相差了很远。你说啊，那个3661的四星科很好，我说3661的四星科，那么辉达跟苹果都跟你讲，我不会做超过3奈米了。那么刘德英，也就是台积电现在应该是前董事长了，告诉你说，请你注意，2奈米以后呢，你就要准备做 CoWoS 啊，千万不要再往前做了。说晶圆单位往封装做，如果再往上做的话，要花很多很多的钱。我都看到这些东西，这才是真正你要看到的。我说这次对你来讲最困难的地方在哪里？最困难的地方在于说，这个第一手讯息很难判断。因为第一个，你可能必须要有电子学的基础，所以最近曲博很红啊，我也这样讲啊。以前那个人管你曲博长得什么样子啊？你又没有执照，你只是个网红。但是曲博因为他真的是电子学的专家，现在连我都得去看他分析的东西。可能有些他分析之后，他并不知道那个价值啊。我常常讲，我跟很多电子公司的人聊天，电子公司说啊，我们公司做这些，哎呦，我这个很值钱呢、欸、啊，真的吗？啊，不知道。电子公司老板都是这样子，所以各位看到没有，基本上来讲你要去把这个讯息能够做出最明显的一个判断。曲博讲完之后我就知道说，哎呦，哎，这个会涨呢。他说真的吗？没有，他没有问我了。我说你说真的吗？就是这样啊。各位看到没有，现在每个人都在想，哦，矽光子有多少，矽光子有多少。哎，现在你才在写矽光子，连诈骗集团都在写矽光子。你有没有想过当初第一个讲矽光子的，当然我说当初第一个讲的叫刘德英，但是谁告诉你刘德英40年前博士论文写的就是矽光子？谁告诉你说其实呢，台积电现在呢，它的技术哦，不是真的不是技术领先全球啦，是台积电人领先全球啦。我们台湾人就是半夜2点钟就可以加班，你叫英代尔有那个技术也没法抖啊，对不对？也是没有办法啊。所以我跟各位讲说，各位注意一下下，你看到没有？接下来呢，要帮台湾总统加加油了。嘿，美国总统是可以度假去大卫营的，台湾总统没这个命哈。台湾总统要干嘛？先把电力给做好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我们作为一个台湾的投资人呢，我认为几件事重要。第一个，矽光子你可以跟着我来做。第二件事情呢，有钱要赶快先赚啊，尤其是
我不方便用带的，要送你的，你自己要努力好不好？做一点功课。每年母亲节四月到五月办活动，你不要当时我去拿一个商场把那个标签贴在前面，你还说啊，老师就是这一家哦。你不要等到说像我前几年说，哎，送你190，那个是180块的，你留在那里不要紧的啊。那个是健康方面的，那次是健康方面，我就直接跟你讲，这样大概可以猜得到了哈。基本上来讲的话，每年四月五月他们都办活动的。今天呢，让母亲节帮你付会费，然后呢跟我一起来赚未来520行情的钱。我再讲一次哦，只有今天哦。我们今天之后，我们这个标 line 的内容就删掉啊！今天让母亲节帮你付会费，然后呢，这个跟我一起赚未来那么台电标案以及呢520的钱，甚至赚未来电子股的钱，跟上我们指挥官就会给各位最方便而且最快乐的一个标股，跟上我们涨停涨停再涨停，等您电话。本投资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等动不动都在竞争，动不动就爱水蛮牛。黄建哲老师声明书，近来网络诈骗猖獗，利用黄建哲肖像发送 LINE 讯息，提供不实的股票分析意见或推介建议，诈骗投资人，请投资人勿受骗上当。若有疑问，请拨打运达投顾公司电话02-2781-0909确认，以免权益受损。茫茫股海，资讯爆炸，您该如何掌握获利契机？运达投顾黄老师28年股市经验，了解股市涨跌道理，独创 ISI 九大要领洗盘片线，基本面、技术面、筹码面面面俱到，丰富的经验实力是您最大的投资依靠。您的资金需要最大的呵护，才能掌握股市暴富的机会。黄老师唯一投资致富专线，02-2781-0909。